记者钟丽华台北报道，台湾农村发展基金会是由政府捐助成立，马朝官员在政党轮替之际，灵活运用组织章程，使董事会至今仍无法改朝换代，让当时担任农委会副主委长达6年的胡兴华被曝以农发会常务董事名义穿梭两岸。而他在2016年4月底即将政党轮替时，与中国签署协议，但并未报道农发基金会董事会与农委会，恐已违反两岸人民关系条例。不过，胡兴华日前解释，他都以个人身份出席两岸交流活动，不会代表农村基金会在这些场合讲话。他也否认签下任何协议。虽然胡兴华否认，但据中国农业部网站指出，中国农业部海峡两岸农业交流协会、成都修坚农业与乡村旅游产业协会与台湾农村发展基金会和台湾造园景观学会共同签订协议，双方签署协议书。今天也曝光，农发基金会与中国农业部海峡两岸农业交流协会约定，在成都、新津、都江堰、邛崃等6个县市开展农村社区建设试点示范，且在台湾农民创业园进行培训计划。协议并有胡兴华署名，但协议并未依照规定上报主管机关，恐已违反两岸人民关系条例。事实上，中国四川省委农工委、省委台办上月举办川台农业合作论坛暨海峡两岸乡村振兴研讨会，号称是落实惠台31条措施的重要平台。该论坛由前国民党副主席胡志强率团前往，胡兴华也是随行团员之一，使得台湾政府捐助基金会变相成为中国对台31条宣传与统战工具。